洛克马花海气球着色比赛日前颁奖，在676件作品当中，总共有91位小画家来获奖，参赛者九成以上都是外乡赠，而这也显示洛克马是县民心中的吉祥物。拿下特优的小画家还抱走比自己还要高的泰迪熊，模样十分的逗趣。好不好玩？三乡公所主办的洛克马花海气球着色比赛日前在三星公园颁奖，经过评审用心的评选，在676件作品当中挑出了国小幼儿以及特教组的特优、优等以及佳作，总共有91位小画家获奖，其中获得特优的小画家还抱走了155公分的泰迪熊，拿着比自己身高还高的熊熊，模样相当逗趣。你看香吗？喜欢。你这很漂亮啊，对不对？因为它可爱啊。哎，我的床上。那你抱得动吗？抱不得。抱不动。因为那时候我已经想不到要涂什么颜色了，所以我就把它涂成条纹。这气球。为什么？因为它比较漂亮。比较漂亮。涂得比较好。哎，明年我拄只有甲咱社会小朋友讲，明年咱会继续过来办。办更加趣味、更加有创意的啊，这个着色比赛啊，欢迎涂鸦哈啊，被欢迎节真快乐的童年。乡长黄喜勇表示，参赛的作品来自宜兰县各地，九成以上都是外乡镇，显示遥遥洛克马无远佛界的萌趣，不仅是三星人的骄傲，更是全体县民的吉祥物。而透过小朋友真挚的笔触，彩绘出洛克马不同的样貌，成功行销了地方观光。这边，咱遥遥洛克马加花海气球的着色比赛哈，收件676件当中吼，差不多将近九成以上拢是咱三星乡以外的乡镇吼。啊，这个咱就有一个有一个感觉，就是讲，等于说以后洛克马是不止三星，是咱宜兰县各乡镇啊，大人也好，小朋友也好吼，大家拢真关注的，真喜欢的物件啊，嘛伫这个。这边的着色比赛哈，产生一个很好的一个共鸣哦。三一乡把花海气球洛克马齐聚一堂，企图打造成一个快乐的童话世界，让小朋友透过着色比赛发挥创意，增加美感经验。同时还特别增加了特教组，鼓励身心障碍的学生勇于用绘画表达内心的感受，也让活动变得更有意义。宜兰新闻记者刘耀珍采访报道。